醒了，哎呀，你终于醒过来了。你是谁？你叫我王婶就行。你别怕，这是我家。我老头子在河里捕鱼的时候发现你了，就把你救了回来。你当时伤得可不轻呢，千万别动啊。谢谢你们救了我。你躺了一天一夜呢，肚子饿了吧？我去给你盛点粥喝。你伤得不轻，千万别动啊。老婆子，哎，我回来了。醒了醒了。醒了。醒了。哎呦，终于醒过来了。哎呦，醒了就好，醒了就好。哎呀，今天收获怎么样啊？哎，打了几条鱼，你看还活蹦乱跳的呢。哎呀，不喝粥了啊，我给你炖鱼汤，好好补补身子。哦，快去吧。别动啊。哎，好好躺着，我去给你炖鱼汤啊。